今天呢，给大家做了这个蒸鱼柳。我把这个彩椒呢炒了炒，因为最近我们这次生病之后呢，我觉得病毒也攻击了我们的这种肠道，所以呢，现在大家都不能吃生冷油腻的。那我就是清蒸了这个鱼，把这个彩椒炒了炒，然后我烙了这个葱花饼，还有这个洋白菜炒西红柿，都相对比较有营养清淡吧，看着还不错哈。现在我们就补充营养，恢复体力，胜利在望了。我家米宝这创作啥呢？这颜色对比的还挺强烈。鸡蛋炒西红柿。你想让我碰的就。小姑娘可有想法了。好吧，不打扰你了。我告诉你等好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雅美。我们刚才吃完饭了，也全都收拾完了。我再给大家汇报一下啊。今天有点觉得不是特别的舒服，所以呢，我觉得我应该重新的定义一下我这次的感染。我觉得我不是轻症，我应该是中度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就是我的这个持续的时间太长了。今天呢，是我有症状之后的第20天，所以大家想想，我的这个病程持续了这么久。因为我先生呢，应该说他也是基本上痊愈了。那我女儿呢，已经是比我们早好几天，她都没有任何的症状了。那我现在等于是家里唯一一个就是还咳嗽，而且咳嗽不见好，所以呢，我在家里也要带着这个 N95。为什么让小朋友也戴着这个口罩呢？就是因为我还咳嗽。我觉得就是双重保护吧，就是而且他现在基本上也都习惯了。他上学的话也会要去戴着口罩，所以我跟我先生基本上他在家呢锻炼这种，就是已经对口罩是很习惯的了。所以呢，为什么就让小朋友还在家里戴口罩，就这个原因之一。那我呢，我这2天一直是多喝水，反正就是能对这个咳嗽有帮助的这些食材，我也都在去用。我打算明天也试试什么，就是有粉丝推荐的萝卜丝，还有包括现在就是冬吃萝卜夏吃姜嘛，所以我觉得我冬天多吃点白萝卜应该是对身体是有好处的，尤其用我这肺。今天还有粉丝就说我应该是症状不轻，后来刚才跟我先生问，我先生也觉得是，他说你的症状不算是轻症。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我还是要不能放松，就是说这个身体啊并不是像我想象中那么乐观，虽然我一直保持乐观的这种态度吧，但是其实真正身体的这种状况，其实已经明显的告诉我，就是我必须更认真的去恢复身体。像我现在这个咳嗽呢，真的就是我原以为就是越来越好，然后今天呢，反正咳嗽还挺厉害的，就是喘也比较明显，所以看来这个病毒在我身体里估计还在复制，只是说我不发烧，并没有特别多的胸闷，所以还可以。因为我的视频做出来之后呢，有越来越多的，就更多的人认识我的人看到了，然后也会单独的，就是问候我，他们都就是想了解，就是说，哎呀，这个症状到底是不是像那个一个大流感啊或者大感冒的似的，然后也问我说身体有什么感觉，然后家里每个人的这个病程吧。其实就能看得出来，大家其实，又担心，
然后也有焦虑，然后呢也有一种就是恐惧吧，因为毕竟它是未知的，而且确实是在每个人身上不一样。那我们家3个人，其实可以说4个人啊，因为我儿子呢，其实也不是说跟我没接触，他也跟我接触了，只是说他跟我接触的时候，我确实当时有点意识了，所以呢，我就想，哎，不管是不是，赶紧戴上口罩，因为当时就在等那个人确诊，结果他是弱阳性之后，我就立马赶紧测了我结果是阳性，但在之前我还是有着意识的，所以呢，跟我儿子保持的还有距离，然后戴口罩，所以我儿子等于是他是没有感染的，他挺幸运。然后我女儿呢，其实我觉得我女儿应该更重一些，所以她就发烧了，发了2天烧。那我先生呢，跟我也算是密接，但只不就是说，我觉得我还是对他比较有保护吧。当我有感觉的时候，我就是跟我女儿待的时间长，因为我在想，我们家不能2个大人都倒下啊，都倒下的话，孩子怎么办？我们在这边没有亲人，朋友的话，人家也有事情啊，所以能不麻烦朋友就不麻烦朋友。所以当时我想的是，哎呀，如果有问题的话，我只能先保我先生，然后他至少他还能照顾孩子们，所以就是这样的一个想法。那现在目前看我的这个情况呢，我觉得我还会再持续一段时间，所以明天开始一会儿呢，我要给自己再煎个鸡蛋，香腰煎鸡蛋，试一试，就是多管齐下吧。然后不行的话，我应该，就是看看能不能让我先生帮我抓一下几副药，然后吃点中药调理一下。总而言之吧，我觉得我真的就是给大家做了一个非常非常就是例子。所有看我视频的伙伴就能够明白了这个病，是什么样一个走向，对我们身体有什么样的危害。像我现在就是脱发，还有像就是这个神经痛。昨天晚上也是，昨天晚上怎么着，也还是睡不着觉，然后就是也是属羊吧，以前从来没有过，就是基本上倒头就睡，所以这是我现在目前看到的。今天还有粉丝说你的这个是不是伤到肾了？我回想一下，我最开始的症状就是腰疼，我还在想，我说每次那个生理期就没什么腰疼了，好久都不腰疼了，我还纳闷呢，所以我估计可能也有关系。反正这事儿已经找上自己了，那我就既来之则安之，好好的养身体吧。听从大家的建议，给我的这些关心，各种的这个妙招，我也都尝试。所以也请大家放心吧，我会继续的努力的恢复我自己的身体，为了我们的家人也能放心安心。今天呢，上午我先生还带着我跟米宝呢，就是在车里转悠了一下。我跟米宝在车上等他那个去买了一些东西，也是快过年了嘛，然后也收拾家，所以这2天呢也是估计可能也跟我这个没休息好有关系，就是闲不住，就希望把家打扫得干干净净的。估计我还是要认怂一点。明天呢就好好的休整，马上就年30了，所以应该是快点恢复，可以和孩子们一起开开心心的过好我们的传统的这个春节。所以还是那句话，我每天都在说，就是真心的祝福所有看我视频的伙伴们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。希望大家呢都来年有一个美好的、这个健康的、平安的新的一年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哇，你把画画完了？这是我的画，给大家看看，你把画的是什么呀？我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？这是你脑子里小土豆。
还是小土豆啊？我梦里的小土豆。你梦里的小豆。这是我飞在天上。